多换一点。好，耶、yeah. 喽，终于摆脱了，摆脱什么？来，对，他们都在那边哈。巧克力、杰克都在这边。好。好。哦。远距离。互相装备好了。来玩。我被困在自己的地道里面，对不起，我是五哥。哇，你死啊！你的门在哪里？我怎么来的？我是谁？我是谁？我在哪？我怎么来的？哦，挖下来的、哦，我找不到路啊！来玩呐、啊，来玩呐、啊，杰克来玩！吃奶玩！杰克装备应该也都蛮好，他刚在那边负责。哎、欸，有人在地道，知不知道追谁哦？那个后面回头看一下哦。谁？那是我。我知不知道该去哪里？所以就跟着20走。好，我可以帮你挖。Yeah. 欸不对，已经挖不到。我们家有人吗？家里只有我。还是上去好了。下来玩。上去一点。来帮你，我来远端支援雨月了啦。下来玩，我可以在水下超久、哦。我来付30的。军火管制，我的炮弹没了。哎，有，他们中毒了。雨月，我帮到你了。中毒了。他们在水下又中毒的话，你会赢哦。可以。再一个。要扣25，哇！我分数反超啦！哇，可以，我再挖个，最强巫师啊！加油，撑住啊！我再挖个，不要走，我知道你快死了，虽然我也快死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哎，你怎么先回来了？哦，痛！对。还是很哇吼，好哦，呼吸，没事的，来换个气，我们又是一条活龙了，又来了，我要回去买炸弹了，不要跑啊，刚，被信心了。你好轻盈哦。啊，我吗？对啊，我水下，你好轻盈。我水下呼吸跟深海漫游都三等啊。我知道啊，我不知道效果有这么显著啊。超好用的哎、欸，效果十分显著啊。中间有得挖，挖挖。回家喽。哎呦，我偷渡过来被发现了。哇哈哈哈哈！哇，又有钱啦！挖一下玻璃屋，又有钱啦！我可以支援。玻璃屋要用炸的，炸一下，然后剩一两个。用炸的。嗯，用炸的，那个交给我们专业的就好。好，我们有专业的拆迁部队。拆起来！挖掉一片玻璃。哎，你挖掉一个玻璃，这样反而会造成我的困扰。啊，真假的？因为里面有水。啊、哦嗯！哎呦，我眼光怎么痛啊？很痛、欸，我身上也太多垃圾了吧？怎么这么多垃圾啊？到底谁家的啊？欸，保护二欸。哎呦，保护二换一下好了。换一下好了。哦，我把他们支开了。好了，剩下装备看谁要，身上好满了。可恶，在踩老鹰，我要继续用诅咒。我要捡到一个强力士，哎、欸，等下看谁要谁要。好，我把它拿去附魔。石林法师，救我！有一个无限的，救我！石林法师，无限哦，无限，我在水里用不太到。好，石林法师救我！心跳15秒。石林法师，石林法师成功了，石林法师，石林法师再救我，再救我！石林法师救救我！石林法师，谢谢你。最好一些，冲啊！石林法师，我再去拆他们的。我还杀杠杠了。哎、欸，我怎么脸那么黑？专业拆迁部队又来喽！
这里有一些装备、哎、里面有水啊，里面有水啊，这样子呢、哦、不好弄。可以可以可以，有水反而不好弄啊。哇，撞到死了，被扑起刚、哎、死了吗？他、火焰光、欸、我打死了、哦、有两个在我这兒，他在下面，他在下面，我总剩下三个盾牌，没事没事，光摔了一下。好，因为我刚那边地上丢着超级多，可恶啊。嘿，跳，这是谁？哎，刚刚来了，刚刚来了，换气下去。刚刚好难打到刚刚、对啊，刚刚剩七滴五滴，可以，你先打死他啦！哇，不行不行，我们有光，可是我没有剑。哦，好痛哦！哎、刚刚溺死了。不要啦！那上面有一个人在睡。啊，我也溺死啊！中间。团团，那是团团。又是团团。每次都是团团。那底下好多东西啊！真的。来看我能不能捡回来。哦，这样是你的烂功。不行呢、欸，炸不到啦！刚刚那个水箱反而不能拆了。太好了。哦，喵哈、啊，你在干嘛？直接简称。嗯，下面那个是哦，没事没事，射不到，射不到，射不到。为什么我的准心那么奇怪？他们分数反超了，巧克力在这边守我。哎呀，杰克在很高很高的地方，还有哈基。半滴血上岸，差点死掉。我听到你在咕噜咕噜咕噜的声音。哎、欸，我又捡到三颗手榴弹了。巧克力哦，那就可以去炸的。好，哎呦。那上面那好难打、啊！哎呦，我怎么路过去就死掉了？因为他们在老鹰上面掉下来了，掉下来了，他们两个。哎呦，可惜啊！团团，哎、欸，有两个人来跟我玩呢、欸。他们有两个，那个哈基跟那个……哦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刚刚，哎呀，好痛好痛！带我走！哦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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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差点被炸死。干嘛、啊？刚刚我在刚刚后面，我踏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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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剩第一滴，踏实，哎，好，也踏实。他应该没带什么东西吧？应该先去看看好了。看一下，没有，只有石头。啊，痛！好的，痛，痛，痛！救命！救命！底下好多人。在哪？你在哪？他们家。我要走了，我要走了。来了。我要走了，拜拜。你走这么快，我要走了，我要走了，拜拜。走太快了吧，太好、啊、我上得去吗？我被包围了，我被包围 了。我看到了，他们染上疾病了，他们染上疾病了。冲啊！冲啊！哎，我要摔死了、啊！我死了，来不及，来不及，我的装备掉到底下了。啊、哎呀，可惜啊，装备被拿走了。太可惜了，他们两个被埋在下面。我剩半滴血，我是不是直接死比较快啊？哦，我打不到他们。哇，分数要被超了，我要来玩。中间还有一个杠杠啊！他们现在装备很好，我的那个装备。对，我知道，他们在打我，也透，也透，我走一下。哎，我是不是炸到国王？哦，没事没事没事，国王没有没有，现在他们国王换人了、啊。他们现在换突然，哎、欸，有点痛，我要死掉了。在那个海底下，在团团那边。哎呦，这里怎么有个空洞啊？在他们的玻璃屋。啊！我死掉了。刚刚干什么干什么？因为都有用吗？我们分数又超回来了，我们分数又超回来了。你只玩巫术哎、欸！拿走了。我只玩巫术哎。对。来不及。哎、欸，几分？是120吗？1200对不对？1200。可是他们没关系，我有钱，我还有钱，我还有钱。好。我去玩巫术。可他又把我那个拿回去了。可是他1000分很多哎、欸。对啊。没有。有办法吗？没有、啊。两百五吗？不是扣250吗？他们扣到零啊。
没有啊，那个小雨的，不是我的宝石啊，小雨的宝石被拿走了。哦，你死掉了、哦。对，小雨的宝石被拿走了，重生600分而已哦。哎，600分。哦，老鹰啊，我们是老鹰被拆了，然后再加上、那个啊、老鹰刚上面被拆。我看看，巫术可以放几个？啊哈！巫术值。不是真的很累。有隐形在射我，是不是？没钱啦、啊！没有钱啦、啊！我可以再回去买一个水晶球。好，迷信的国家开始啊！迷信的国家。哎，他们有人好近啊！哎，领钱，领钱，领领领领领领领。我们来迷信了、啊，我要迷信。救救我！好，我要迷信了、啊。二零，快点用，一直用扣分的分数给他们。二零之力。啊！中毒啦！他们也在迷呀、啊。大家都开始迷信了，大家都开始迷信了。大家都迷了，迷呀、啊！哎，少十块钱啦、啊！小小，我帮你挡一下，帮你挡剑，我帮你挡剑。好，我走回家啊。好痛啊！他们有活尸，有活尸，有活尸，输的好痛啊！有活尸，有活尸！哎呀啊啊啊！活尸被射死了！哦，好好好，有点痛哦！我怎么都抽到这烂东西啊？硬跳十五秒，可是哦，是对面。嗯。啊，没有钱了、啊啊，没钱啊，没有钱呢、啊。你没事啊？快二零，你还有一次。有，我还有钱。呀，团团在这，团团在国的团那边，他们有妮妮。团团在这里，快回他。小雨，你活下去。小雨加油。我又走了。哎呀，你杀！快逃啊！不要怕，我肉身帮你打。没有船，来来来，我没有船。快逃啊！哎，我点不到船，船怎么是有？快逃啊！有上来了。啊，让船后移回去。哎、啊，这里比较安全。快逃啊！哎呦，等一下，哎呦，我掉下来。快逃啊！哎，危险的地方。动了。快逃啊！团团在底下、哦，战争结束啦！哦，就差那1000分，哦、再加20，可惜呀、啊！我没死掉的话，我就赢了。对啊，真的，我太可悲了。没关系，刚刚他们如果没有围剿我的，继续拆玻璃，我就有希望。不是，都是某人的错，我点那个玻璃。我错了。失控了、哎、呀，可惜可惜呀、啊啊，差一点。哎，大团团坏的。确认一下啊。哟、嗯。你们按确认，他没有结束。哦、国王哦。啊、哦，国王哦，国王啊，国王哦。哎、欸，影月真的是烦死了！我跟你讲，他可以更烦，是有人失控挖掉一格玻璃，让影月没办法，对，没办法继续挖。他就是一个水鬼，一直闹，一直闹，一直闹。水鬼，哎、欸，他超恐怖哎、欸！我才抓的死，影月超难抓。你知道一开始追你，然后就是都没有，然后后来结合给一个脚胶，可是还是没办法呼吸。居然是比不过，真的。我是深海漫游山，水下呼吸山。他那一口气，真的让你真的想要气死、欸。真的，活超烦的。那活在底下活的久，又很会跑，真刀。而且装备又很强，打了也没有什么效果。那水中又抗爆。对啊，嗯。天啊！这张地图的限定。很可惜，最后被你们两围剿，那我就可以继续玩了。对，刚好两人围，然后我又有击退了，卡你一下，烦死了。
你又知道了，这关先付脚脚跟头，这两个一定要付到好的。而且真的，这两个装备是没有保护的，没有很强，就只有这两个效果而已。没有吧？你的深海漫游衫有保护衫哎、欸，可是没有道士啊。哦是啦，够强的啦，真的很难持续打你。对啊，够了够了。你知道，就是看到他这水鬼在来回跑，打不到哦，打不到哦。然后我上去喘口气，我继续哦。孩子，哎，二零那个间谍的那个太快了啦。怎么太快？一分钟，那一分钟太快。我们小雨，你知道小雨他自己点名点到自己，然后我们他一点到自己，我们就立马开投票要投他，就时间就到了。没有，刚开到投票，然后就拍了。啊、小雨，你下次登慢一点。才是这其实是你的战术啊。我不知道我怎么都会蹲到自己，而且还诚实讲说自己。不是，我就跟你们说我开着 tab 点哦。重点是没有人知道你怎么得的、啊，你要作假也可以啊。对，所以他说得到自己我就很好笑。不是，我也觉得很好笑啊！我点到自己也觉得超好笑的、欸。你第三次点名又成功了哎、欸。对啊，连三次，不论是前天还。